山部，今天朋友约我们来山上采蘑菇，我们也是第一次来，不知道能不能采到呢。哦，我们在这个树上就找到一个蘑菇，不过这个不太敢采，不是我们要找的那种。你说这蘑菇能吃吗？这能啊。对，我们要找松树，然后在松树底下找牛肝菌。树林里好多各种可爱的小蘑菇哦。找到了哇！找到了！这个是吗？这个是吗？哇，好大这个！哇，这么大！啊！来了。哦。这下面像 sponge，上面是这是我这个不是特别好，就是这一层这个东西。哦，然后就这一层啊。这个扒掉，我告诉你，把这层扒掉。你看它下面是齐平的，是这样的。哦。这层东西不用吃的，就做的时候就把它扒掉了，这是菌丝。哦。然后这里面的东西拿剪刀。哦。现在我给你看一下，哇，可以看里面侧面是雪白的，它很厚，有点烂了。你可以看到这里已经是烂心了，它应该是白颜色。哦。好，你摸一摸上面就是。啊，不用了，谢谢。这玩意儿好玩啊！但是雨水太多了。水太多了，你看这都扒不下，这比昨天那还差劲。啊，我们今天找到了这2个，还有一个疑似灵芝，但我估计不是啊。我不想再采蘑菇了，我回家吧。朋友是已经回家了，然后我们现在是自己找到了一片松树林，我们再进去看看有没有蘑菇吧。这个牛肝菌是长在松树的附近，然后呢是这种植被就容易长。这就有，你看，这有一个，哇！你看那里面那个大吗？我看不太见。哦，那儿哇，这么大！哇！牛肝菌的树叶跟落叶长得太像，太难找了。前面不好过呀。我们再来找一找。哎，这儿好像有一个，快来看，这个是不是？这是吗？这还真是。这是吗？来，豆豆把铲子来给他吧。帮你砍吗？我们小豆豆也找到了一个。一般这有一个的附近可能就有好几个，所以可以在。哦，这还有一个。先做。哇！我搞到一个，好开心哦！根上要斩断。来，我来讲。这个好粗壮。哇，这个好完美哦！上面一只虫虫。哎呀，我搞到一个！哇，好，放到篮子里边。搞到一个！哇，我们好像是找到蘑菇窝了，看，这又有一个。哇！我搞到，好棒哦！好棒哦！这是小蘑菇，可惜我们都不认识啊，这些蘑菇，不认识就不要碰，知道不？知道。隐藏这么深，被我发现了。好，你来吧。我搞到了，这就是我搞到的。哇，这好粗壮。对，
很绿这个。哇，这个版本啊，好大呀！我觉得我现在眼神已经练得特别厉害了。你看那个那儿，哎呦，还真是，真像树叶。好大一个。哇，但是后面稍微不是特别好。我们踩着踩着，突然下起雨了，我们要准备回去了。那我们现在赶紧来看一下我们的收获，然后就走了啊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收获啦。我们大概剪了1个小时吧，然后剪了这些。哇，这个好大哦！哇，这边还有一个，这个也挺大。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去朋友家，让他们给鉴定一下这些到底是不是我们要找的牛肝菌。烤了也烤了一天晚上了，12小时了。要做成那个蘑菇干是吗？对。我们到朋友家的时候，他们正好开始吃饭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没有机会看他们处理蘑菇，我就带了一个蘑菇回来自己处理试一试，然后尝一尝看看味道到底怎么样。哦，对了，朋友还说，如果是的话，要留一小块蘑菇，万一中毒的话，还得带去医院给医生看呢。这个就是我带回来的那个蘑菇啦，然后我现在来处理一下，下锅。我切完之后是这个样子的，我不知道这是正常的呢，还是就是它不太好了。我准备一会儿用油煎一下，然后就尝一片试一下就好了。牛肝菌这样到底能不能吃呢？有没有知道的朋友可以在留言区给我留个言，说一下这种蘑菇到底可不可以吃啊？